这个病痨病了吗？完了，这个彻底完了。
这黄牌照啥意思啊？没啥意思，就一块牌子，啊？没啥意思。这牌照合法吗？哎，真的，黄的不知道，黄的可能有说的吧。你在美国什么？啥都不是，啥都不是。不知道，我不需要知道这玩意儿。我天呐，太单纯了，我天。你就问我一个地址，就算是就离我家可近的一个地方，我不知道，那也就不知道，我不需要知道。问你，啥都不是。这些观念谁教你的？没人教。就好比你去商场。买鞋子，然后你穿多大的？我不知道，你帮我看吧。对吧？你没那我必要。可能啊，我不知道，就是不知道啊，那对可呀，能。对呀，小时候就从小到大就是一直你妈替你买鞋子、买衣服的嘛。对啊，你没必要知道你也长那么大了嘛。对呀，我对吧？有些东西我不需要知道，我也不想知道。对呀。你就是宝妈一个嘛，妈宝。这就好比是你问美国人你会讲中文不？人家说不会，
人类也能生在这生活，你不需要知道。有意思。再说买鞋那最基本的，我知道我穿多大试衣的，那怎么不知道？就是你也不应该去知道。这些你知道它干嘛呢？你去商场，是吧？我想要双鞋子，你穿多少的？你自己看吧，看着办吧。他们会跟你挑的，你要知道它干嘛？别老掉字儿，别老抬杠，抬牙杠。不是我这是抬杠嘛？你不应该去知道这些。车牌跟这有啥关系？车牌黄字儿，我他妈需要知道他们黄字儿是啥意思吗？我不需要啊。不是你买鞋。我得必须知道我脚多大，那是两码事儿，那能一样吗？不是你不知道，这是必须的嘛？你不知道，你完全也买得到鞋子啊？那车牌他妈的也不是生活常识，也不需要，也不是生活常用的东西。什么颜色？那我谁管它什么颜色呀？你参与交通，在路上。是吧？这种车子你该不该让？是个校车，你该不该让？车子什么路牌啥的，你该不该知道？这不知道吗？路牌和车牌能一样吗？那路牌 stop， 那肯定知道，那得停。车牌它什么颜色，管我什么事儿啊？是不是小车该让大车，大车？是不是非得让小车什么这些你不知道吗？什么路上行人车辆斑马线什么校车得了，到家了，该怎么就怎么办啊。